这是我的第一台 AI PC， 也是第3台荣耀笔记本，它就是荣耀 MagicBook Pro 16。机身采用了全新的散热布局，将 HDMI 和 USB 接口移动到了机身前端，8立体出风口加左右两侧进风口，搭配键盘的辅助进风，风扇不需要转太快就有足够的散热，带来的好处呢就是安静。我们拆开看一下，电池容量75瓦时，独显版本续航可以达到6小时左右，极显版本8个小时。右下角为7速 SN560 ETB 固态硬盘。3个金色位置是黄金智能3天线，可以增强信号的收发。荣耀手机信号强，笔记本也不差。内存为板载 LPDDR5X6400，因为不能更换，所以在预算范围内尽量选大内存版本。荣耀新推出了 Hunter 模式，在 CPU 和 GPU 高性能输出的同时保持静音状态。想象一下，如果你在图书馆或者自习室，笔记本风扇突然山呼海啸般的狂转，确实比较尴尬。这么多年来，笔记本的形态和散热方式一直没有太大的变化。传统厂商不思进取，就不要怪手机厂商来卷你们了。